欢迎探索维多利亚生活。嘿，别被我声音吓到咯。那现在寒假了，来跟大家聊一下博士班就读1个学期之后啊，我的心得。之前在兔兔那支影片啊，我有跟大家聊过学士、硕士跟博士学习上的不同嘛。今天我就来比较详细的跟大家讲一下学习上差别的心得。那主要呢有分3个部分。第一个啊就是上课，上课的话呢，博士班跟硕士班比起来啊，博士的课更少。我这个学期啊，一共只有4门课，不含 Seminar 的话，那这4门课呢，只有1门是有期中、期末考的，2门是要交作业的，有1门呢连作业都不用交。原本是要交作业啦，不过后来教授说怕我们压力太大，所以呢就把作业取消了。对，这个在硕士班是不会发生的。我在硕士班的时候课虽然不多啦，但是基本上期中、期末考或者是作业都还是有。有可能教授其实在意的是研究啊，并不是课。那第二个呢就是 Seminar， 对，专题讨论。博士跟硕士其实形式上都蛮像的啦，你要准备一篇文献 paper， 然后上去报告一段时间。那报告完之后，教授跟下面同学可以问你问题。不过就我的感觉，有2个地方是比较不一样的。第一个是使用的语言的部分。我在硕士班的时候啊，是用中文口头报告 ，PowerPoint 呢是英文的。我知道现在好像对学生的英文要求好像越来越高啊，所以现在好像蛮多硕士班的同学也开始需要用英文口头报告。不过在我那个时候呢，是中文报告的。博士班的时候呢，整个全部都是英文，就是口头英文 ，PowerPoint 是英文。对我来说其实会有点硬啊，因为从国中开始，英文相对就是我的弱项，所以全英文报告其实一开始我听到的时候，我觉得蛮硬的啦。当然这个学期加下来，我有撑过来，好不好？所以我还在这里 ，OK。其实我也有知道我自己英文的弱项啊，所以我现在有在特别加强我的英文，希望呢未来可以顺的、很流利的上台报告。那再就是报告的详细程度啊。我在硕士班的时候啊，教授们呢通常会比较聚焦在结果跟讨论。对，材料方法的话，大概就是形式上讲过就好了，不会特别去盯这些东西。那博士班的话，整篇文献呢不止结果跟讨论要详细报，材料方法都要详细报。对，而且不只要详细报哦，你还要把材料方法的每一个实验步骤对照到相对应的结果里面。然后第3个呢，就是实验跟研究了，这个是博士班最重点的部分。我在之前有跟大家讲过嘛，硕士班的话就是呢，教授会跟你说前面的树林有几只兔子，大概是什么方向，然后猎兔子的工具也会给你，你只要照着做，把兔子猎回来就可以了。博士班的是教授只会跟你说前面好像有兔子，然后什么都不会跟你说，你要自己想办法把兔子抓回来。然后有时候不见得会抓兔子，有时候会抓到其他的东西回来。那这个学期呢，我对这个说法呢非常的有感。为什么会这么说呢？博士班的话，很多的研究啊，教授其实自己也不是很清楚要怎么做。硕士班的指导教授比较像是在指导，他会给你一个比较明确的方向，然后明确的方法。碰到有问题的时候，你问教授或者是学长姐，通常他们都可以给你一个比较明确的答案。可是博士班的话是没有的。教授自己可能也对你做的研究并不是很清楚，他只是有个大概的方向或者是架构这样子，可是细节他自己也不是很清楚。博士班就是要边做边找答案，然后边找方法试错，就是要摸着石子过河啦。如果要我来形容的话，博士班的指导教授比较不像是指导，比较像是研究伙伴啦。博士生跟指导教授他们是一起寻找一个答案，不是说教授去指导学生这样子。那博士班这样做其实也是有目的的哦，他是要训练学生呢有自主思考，自己设计一个实验研究架构的能力。在研究过程中有任何的困难，你需要想办法去解决它。这个是博士班训练最主要的目的啊。我昨天的实验又失败了，搞到3更半夜，应该半夜3点吧，结果什么东西都没有跑出来。一气之下呢，我今天就来酒吧喝酒，大家不用担心，我不是借酒浇愁，对，我只是把每个月1次的酒吧的扣打用掉而已，我还是很清醒的 ，OK。不过即便这么辛苦啊，我还是觉得念博士班是值得的。我学到了很多其他领域的知识，我有机会跟很多国外的同学们交流，女同学们都说我很漂亮，我超开心。我在 Seminar 的时候啊，就是用这个样子上台报告了，没有这么招摇了，好不好？对，我在 Seminar 的时候穿的是比较端庄一点，比较干练一点。最后也是很感谢教授呢，愿意接受我这个样子，他接受我用女生的样子上台报告。希望呢未来有朝一日呢，
我可以正大光明的说我是维多利亚博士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然后记得看我更多影片。我等一下赶快回去了，明天还要赶实验，拜拜。